讲杜比，对啦，杜比生肖，不是杜比生肖吗？你讲，我以为是哎。来，我们是三个妈妈，小兵，我是亚比。今天我们要进的是《森林之王》第2季，让他们猜一猜生活中常听到这些声音究竟是从哪里来的呢？从山中来的，我从山中来，带着兰花草。什么歌？那我们就立刻开始喽，Start！第一题 Windows 的那 Error 是唱，是一人一次不是吗？对，然后呢？我们的第一次啊，太小声了吧？反正就是电脑的声音嘛，关机声。错，再一次。可是感觉一定是 PC 电脑的，对。对啊，我 Mac 没听过，那你这样很吃亏欸。我假鬼耶。其实我回答 Windows 没有错，因为它确实是 Windows 里面有，可是它什么动作的声它不是音？ Error，是知道了再一次，噔噔噔啊，我给你证明。有点像插记忆卡的时候出的声音。插进去的时候会噔噔噔。对，假鬼。 USB 或者插那个 Mac 没有，每个就插进去没有就跑出来。对，下一题，好熟悉哦。完了，我知道 Netflix。不对，新闻什么新闻？不是三， TVBS，错，太难了。再一次。它也不算是新闻，超久没看新闻了。新闻快报。什么样的快报？你们应该很熟悉才疫情的对。时候的快报啦，对，防疫大作战的时候，广告啦，又不是广告。然后就会开始广告啊。为什么我觉得它某些新闻感觉会有这个配乐啊？你有感觉？没有。下一题喽，2-0。Seven，麦当劳。不对，都不是。再一次。好，我提示一下，是广告的时候常会出现这个声音，但是哪一个广告？全家。不对，那应该是 Panda。错。 Uber Eats。我刚刚其实有讲Uber Eats，我刚刚立刻想起来了。接下来，然后就卢广仲会突然讲话。第一个是戴资颖。今晚我想来点海鲜锅烧意面，换冬粉加沙茶，谢谢。对啊，Uber Eats 啊，讲错家卢了。广仲有跟他们合作吗？有。你会考动物的？对哦猫头鹰。哦，对，就是生活上会听到的，我就都有可能考。狐狸。不是，然后再放一次吧。我觉得有点熟悉耶。老鹰。是。像了，很常见的一个鸟类。我知道是鸟。鸟儿、蓝雀。企鹅。常见。麻雀。鸽子。是鸽子啦，是鸽子啦。好，来，它变鸽子，变鸽子，鸽子兵。有动静是不是？没有，完全没听到。再一次啊！我知道了，皮克斯。他在压，还在跳，还在跳啊！我想不到哎，我想不到哎，很厉害。动物的声音。海豚，那我知道，我会海豚话啊。来，啊，下一题。啊，全家。对，好熟悉哦全家。有一种要台铁便当的感觉。回来的，回来的。下一题。
高铁。对，我没钱我也不知搭。道为什么，我觉得它像是交通工具，然后我也不知道就高铁。高铁到达的时候就说台北站到了。没有钱呐。什么接啊？好，来下一题。啊，那个，讲啊杜比。对啦，杜比生肖。不是杜比生肖吗？你讲，我以为是哎，我讲不起来杜比哎。啊，杜比是噔噔哎。Hit Netflix。对，可是换他啦。啊，给他，我刚才没有想到。哦，好，给他。给他下一题啊。好熟悉啊，那个 Switch。哇塞！我还没有 Switch 啊，愚人节也有代言。对。我看那个广告看蛮多次的，就是有些。那下一题。哈，挂掉赖电话。对了，想不到。没有常挂人家电话。你听，那个机器要死了。不是，我也要讲那个哎。再一次。哦，猜完了，换你。好，我也是要猜那个。确实比较难。那量血压，不对，哦，这个是社群媒体。就是在打电话等待时候的歌啦。对，是什么的？ FB 的，对，一直不接你电话就会出现那个声音。你们会用 FB 打电话吗？以前啦。